黄瓜腊肉茶树菇这样做太好吃了。茶树菇先用温水泡发，再切断备用。水开下，茶树菇煮一下，油热下腊肉炒至表面微黄，然后放料酒、姜、蒜、小米辣炒香，下茶树菇翻炒均匀，放蚝油、胡椒粉、酱油、生抽、鸡精、辣椒粉在一起炒匀，最后放蒜苗翻炒一下就可以了。这样炒出来的茶树菇脆脆的，吸满了腊肉的香味，真的特别好吃。